我妻子的离去的确让我的肉体非常的苦痛，但在我的灵魂中，我心灵上更加的苦痛，因为她是我的灵魂伴侣，这么多年我们在一起，我们一起来追思我的太太，我的妻子，我的挚爱。您现在看到的这位语带哽咽的中年人，名字叫做乔家兰，他正在悼念自己的妻子。他的妻子啊，在去年11月30号不幸离世，终年只有37岁。此时此刻的乔家兰或许没有想到啊，事隔几个月之后啊，他因为悼念妻子的一篇文章，会陷入到一场网络风暴之中。他命都没了，他还在担心这个家能不能支撑得住。这就是我太太，这就是我妻子。今年4月17号，他写了一篇文章，名字叫做《五妻之死》，发表在自己的公众号上。这篇公众号的文章啊，详细讲述了他妻子离世的整个过程。说起来啊，确实有些蹊跷啊。这乔家兰啊，跟他自己的妻子啊相识于10几年前，他们在北京读书期间，当时呢，他正在考博士，他的妻子呢是一个本科生。一来二去，两个人认识之后啊，多年之后他们就结了婚。结婚之后，他当时呢是毕业分配到了上海海事大学当一名老师。他妻子呢当时在北京的一家国企工作，后来也辞职去了上海。2021年的时候啊，这个家庭决定移民到加拿大，因为他们生了第3胎的孩子。这第3胎的孩子他们想要，但是国内的计划生育政策呢又不允许。到了加拿大之后呢，他的妻子因为是个学霸，所以首先选择了在温尼伯这个城市的一所大学里去读书。他雅思能考2个9分，一个8.5分，一个8分，托福 IBT 能考118，GMAT 当时也考出高的吓人的分数。我妻子21岁就大学本科毕业，后来考取了一个美国名校的商学院 MBA， 而且是100%的免学费，还有奖学金。更让人惊叹的是，他是边上学边生了孩子，还带孩子，然后还是当时商学院 MBA 2013级唯一一个全 A。这就是我妻子 ，GPA 达到了吓人的3.84。当时全班的同学，来自世界各地的同学都几乎是仰望了他，当时成为当时美国杜兰商学院2015年毕业生的一个传奇。这就是我妻子。后来他又考曼大商学院的硕士，也是免学费。3年期满之后啊，就找到了一家银行的工作去打工。就在这个过程中间，今年9月份的时候，他的妻子啊身体就觉得开始有些不舒服。他的家庭医生啊都说没什么问题啊，就是有一些恶心胃反酸，然后呢秋冬之际呢有些咳嗽，他们当时都没在意，说家庭医生检查说他身体很健康，包括他9月份都做了一个小手术，也没有检查出什么问题。结果在11月7号这一天，他的妻子啊就收到了一封邮件，因为9月20号的时候他曾经做过一个妇科检查，这个检查过程中间医生来结果了，说他这个指标不正常，有2种可能，一种呢是肺结核，一种可能是癌症。由于他比较年轻嘛，所以医生说可能大概率就是肺结核，也不用太紧张，还是请他到医院去检查一下。那这个结果对这个张敏来说，也就是乔家兰的妻子来说，那是非常非常严重的。所以呢，他后来就去看了急诊。看急诊过程中，第1天还没成功，第2天又身体特别不舒服，就直接打了 Uber 去了当地一个比较大的医学中心，到那去看病啊。看病期间呢，医院呢首先要确诊，也说要确诊是肺结核还是癌症才能下药嘛。这一检查就是7天的时间。11月7号这一天，检查结果出来了，确诊真的是癌症，而且是一种非常罕见的癌症啊，叫做肺腺癌，多数发病于亚洲的女性身上，而且是不吸烟，就是一种基因突变。这个消息啊，对于张敏也包括乔家兰来说，是如五雷轰顶啊。医生呢当时就说，这个时候啊有一种靶向药物可以治，是吧？但是那个靶向药物有个前提啊，就是你得知道它是哪一个靶点的基因发生突变。但是当时的张敏的身体已经非常虚弱了，也没有时间去等待了，
就是在他没有检测出他基因是哪个靶点进行突变之前，医生就要赌一把，就在这个最常见的靶点，根据那个靶点给他上药，上这靶向药物就开始吃。11月18号这一天开始吃药，一吃了8天。结果非常不幸的是，11月25号这一天检测结果出来了，他吃的这个药这个靶点跟他自己实际突变的靶点不一致，也就是说这个靶向药物白吃了。这个时候张敏的身体已经一落千丈了。在11月28号这一天，医生就跟张敏说，希望他能够放弃治疗，有尊严的离开这个人世。张敏呢就跟医生说可以，点了点头。于是呢，医生就撤掉了所有的治疗仪器。2天之后，11月30号张敏离开了人世。乔家兰作为张敏的丈夫觉得这个整个过程不可思议。自己的妻子从确诊到离开这个人世前后一共只有20天的时间。他觉得加拿大这个医疗制度怎么说呢，多多少少有一些问题。一个是效率太低，就是检测这个过程各个方面这效率太低。再一个呢，原本此前做过的几次检查都没有发现，好像是似乎也耽误了这样一个病情。第三个方面呢，他就认为11月28号这一天，医生跟张敏说让他放弃治疗，但是张敏实际上就那1分钟的时间同意了。事后他又表达出来强烈的想要求生的愿望，但是医生和护士已经完全不在意了，就是给他妻子注射吗啡，让他在昏睡中延宕了2天之后就离世了。所以乔家兰觉得完全不能接受，他这篇文章基本上主要的部分都是在抱怨整个加拿大的医疗体系，同时也讲述了自己家庭的不幸。你想想，他是一个将近50岁的中年人，37岁的妻子一夜之间离开，他们家有3个孩子，最大的9岁，最小的只有3岁，2个女儿1个孩子。那你想想，对于这个中年男子来说确确实实如五雷轰顶这个家怎么办呢？所以他在追悼自己妻子的悼念仪式上，他就在讲，我想在他踏入天国大门的那一个瞬间，他一定有很多很多不舍，一定会忍不住回头再三的看他3个骨肉。我们把病房当成了家，就像在家里一样，我们讨论任何事情。我们把过去多少年来没有说的情话都说完了，所有没有推心置腹的话都说完了。我们谈的最多的是如何养大这3个孩子，这3个孩子各有什么优点，各有什么缺点，如何让他们成才，是张敏最放心不下的事情。他的这篇文章发表的时候一开始大家都是非常同情，是怎么办呢？就这样一个家，妻子没了，3个孩子都是未成年，需要这个男人去照顾，而这个男人还没有工作。紧接着就是这个风向就开始变了，就大家都开始慢慢开始批评这个作者乔家兰，批评主要集中在2个方面。第一个方面说什么呢？说乔家兰对加拿大医疗体系的抱怨没有道理。很多医生出来科普，乔家兰妻子张敏得的这个肺腺癌就是特别凶险。那么医生在整个诊疗过程中间没有什么错误，但加拿大的医疗服务体系这个效率比较低，那大家此前都知道的是吧？那公立医院嘛，它基本上就是靠排队嘛，所以这个大家都非常熟悉。所以很多人认为乔家兰的这个抱怨本身不合理，这是一方面。紧接着这个风向呢又转到了第2个层次，就认为这个乔家兰是个渣男，而张敏之所以死是累死的。为什么累死的呢？因为他们就开始翻这乔家兰写的一些文章，也包括乔家兰悼念妻子的视频呢，就发现这个家移民加拿大的过程中，就是张敏一个人出去读书工作，那乔家兰呢，乔年年在家带孩子。但带孩子就带孩子吧，
还没有好好带，也没怎么干呢。因为这张敏不仅仅出去工作啊，还要上奥数班、补习啊、兼职啊，然后呢还要出去买菜，还自己家的花园还要弄。然后这个乔家兰竟然连车都不会开，连开车都是他妻子去开。那你想想，这张敏怎么死的？这就是活活累死的。所以很多评论文章就说，这哪是一个什么五妻之死的悼念文章啊？这就是一个奴隶主和奴隶之间的关系啊！这张敏呢，就是活活被乔家兰这个渣男盘剥死的，对女性这性别的盘剥呀。由此啊，整个这个故事就上升到了男女性别对立的层面。大家都知道，最近几年在中国互联网上啊，这男女性别对立这个可不得了啊，这是一个巨大的漩涡。由此，这乔家兰就成了一个这个被道德审判的过程中间的这么一个嫌疑犯。这过去的2周啊，就是整个这篇文章基本上经历了这样一个过程。我呢，前2周一直没做节目，因为我对这个道德审判呢确实是不太感兴趣，而且我认为这里的事实本身也没有搞清楚。于是呢，我就在本周啊联系上了这乔家兰，跟他做了一个连线采访。我猜啊，你写这篇文章之前肯定是没有料到，就是这篇文章后来会引起这么大的反响，同时这个反响最后又指向了跟你情感不一致的方向，对吧？真没想到会，嗯，真没有想到就会把这个方向转到这儿。这个连线采访呢，我们本周6会播出啊。那么这个连线采访披露的信息，我认为啊，跟网上所传的那些传言呢，是确确实实有非常大的差别。比如说这驾照的问题，车这个事儿，在加拿大养车很贵，我们就买了一辆车，这个车就是给张敏买的。他先考1次挂了，我考第1次也挂了，他考第2次挂了，我考第2次也挂了，第3次他也挂了，第4次我也挂了，第3次我考也挂了，然后他考第4次的时候拿到了，然后我就没再考第4次，因为我们家任务完成了，我们家任务完成了，所以说以后就是他开了，本来而且我不用送他上班，送他那个什么，所以说车就是我太太用的，上班上学，她要去大学，有时候参加个讲座呀、听课什么的。我在家照顾孩子，教小孩功课，然后我又比较宅，喜欢在家看个书，但这样的话，写点不就是送孩子上学呀，或者什么之类的，那姐姐放到你太太身上了，你就没法送哎，了。不是的，王局，加拿大的小学跟住家很近的，我天天送孩子，就来回20分钟。而乔家兰有一个实习驾照，这个实习驾照只要旁边坐着一个有驾照的人，他就可以开。所以他跟我讲，平时他们家出去玩的时候都是他开车，并不是不开车。比如说奥数班，这个英语班、中文班和数学班全是我一个人上的，我太太没有上1分钟。嗯我不知道他们怎么会说是我太太上那个班，啊，全是我一个人上的，那为什么会因为显示出来是你太太在带这个班呢？我好奇怪，可能是因为我们当时为了打广告，嗯为了求这个效果，把我们2个人列出来了啊，把我的照片列上去，说我的学历啊，把他的照片列上去，说他的学历，是为了打广告。但是上课6个小时的时间，6个小时上课，中间有2个半小时的休息，全是我一个人。所以我觉得网上的这种网暴过程中经常出现的一种似是而非的这种信息啊，是我们现在互联网过程中间非常重要的一个特点，就信息传播过程中反复被污染，然后被一种所谓的意识形态所引导。而在这里头又代表一个非常陈腐的观念，什么陈腐的观念？就是认为正常的家庭关系啊，就是应该男人出去赚钱了。如果一个女人出去赚钱，然后回家还做家务，就被盘剥了。但是我们想想，如果一个男的出去赚钱，回家也要分担家务的话，还有很多人这么愤慨吗？不会嘛，对吧？大家可能认为这是一个比较正常的好男人嘛。但为什么一个女性出去工作之后回家也分担家务，大家就认为这个女性被盘剥呢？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了，中国的所谓的一些女权呢，它存在这样一个误区，因为他认为出去工作是一种负担，是一种奉献，是一种付出。但是你可以看西方的女权呢，
他在争取跟男性平等的过程中，他认为女性从家庭走出去工作是女性的权利，他更多的希望女性可以自己出去工作，而不是说女性不工作让男人工作。所以我就说，中国的许多所谓的女权，争取的不是女性的和男性的平等，而是争取的一种特权，争取的是一种自己不需要付出太多，还可以坐享其成的特权。这是中国女权的一个特点。更何况，在我看来，在整个这个事件过程中，如果你要认为男女平等，每一个家庭自己匹配的这样的一种谁出去工作，这就是一个非常自我的选择。你现在你去到北欧、到美国，你就可以看很多家庭就是女的出去工作啊，男的在家带孩子啊，没人觉得不正常啊。但是在很多中国女权人的眼中看，这就不正常，这就是男性在盘剥女性。我是个人觉得啊，在这个过程中间，很多人真的是失去了最起码的同情心。为什么？你想想，一个中年男性，妻子失去了生命，37岁，一下子留下来3个孩子，这个家庭本身就非常不幸了。我们对这样不幸的家庭，用一种意识形态的这样的一个高度，去在那个地方进行性别对立的冲杀，并且把这冲杀过程的后果直接对着这个不幸的丈夫，这个不幸的父亲，合适吗？儿子实际上跟妈妈是很近的，很近的，因为儿子从出生啊，他妈就没有离开过，母乳喂的时间很长，必须要妈妈，这是确实的。但是他妈走了之后，儿子适应也挺快，适应快。刚开始的时候喊过几次妈妈，他一喊全家都哭，现在他已经不喊了。他现在还喊，但是喊的时候已经没有任何让大家觉得很悲惨、很难受，因为他现在做游戏喊他姐姐喊妈妈。我真的认为，在这个事件过程中间，最主要的内容还是复归我们的普通的同情心，对这样不幸的家庭啊，赋予一些最基本的同情。有的人说，这男的天天在算计钱，说他自己的妻子啊，这个要给他加强营养的时候，他学会了钓鱼，啊，这多少钱？其实对于很多收入不是特别高的家庭，算钱不是非常正常的吗？你们在家平时生活的时候不算钱吗？你那么爱你自己妻子的时候，你自己妻子去买一个包，去买一个什么东西，你们不算钱吗？有几个人不算钱呢？所以我觉得这些都真的太苛责了。用一种意识形态的这样的话语啊，去统领我们新闻中间的这些人呢，就会让我们很多时候丧失最基本的人性。当然了，我其实并不想在这个话题做过多的展开啊。这个故事我在读的时候啊，实际上我更多的读解的是什么？是一个中国的伪中产家庭啊，移民路上的血和泪。大家可以看一下，乔家兰啊和张敏啊，他们在中国算是中产阶级，因为乔家兰是一个大学老师，而那个张敏呢是个学霸，过去呢还曾经在美国留学，在美国留学之后还曾经拿到了 H-1B 签证，最后呢又回国了啊。这个家庭在中国肯定是属于金字塔上面的那一部分，也就是中产阶级，但是他钱没到那种所谓的不在乎的程度，他们想要移民加拿大，但是啊，他们不知道啊，在移民路上啊，充满着各种各样的不确定，尤其是加拿大这个国家，最近几年啊，它的移民政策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导致了很多中产阶级的家庭在移民过程中需要付出他们在移民之前预料的多得多的成本。我在这里给大家介绍一个背景啊，加拿大的移民啊，过去啊一直是很多中国人出国移民的首选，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商业化程度最高的。所谓商业化程度最高，这是说好听的，不好听的就是造假程度最高的。加拿大的移民呢，基本上分为这么几大类啊，一个是企业家移民，你在加拿大的哪个省交10万加币做押金，然后你再承诺在一定期限内你成立一家企业有雇员，这10万加币就还给你。如果你不成立，这10万加币就没收了，这就是企业家移民。也就是说10万加币买一个移民资格，前些年很多非常流行啊。第二，投资移民。投资移民就是说你承诺在加拿大某一个省存一笔钱，存到多少年之后再返还给你。早期的时候是正儿八经存，后期的时候也不存了，因为那些基金公司啊说存给你过几年我不还返还给你吗？我算一下，这比如说100万加币或者
或者是200万加币，我算一下，5年我算一下大概我的收益是多少？假如说是10万加币啊，那么我就收10万加币就行了，你给我。移民公司再收10万加币，所以15万到20万加币就可以办一个加拿大的投资移民，这也是一个移民类型。第3类就是雇主担保。雇主担保就是说你在加拿大找一个雇主，雇主愿意雇佣你，然后呢给你发一个担保的信，你就可以移民加拿大了。但是你想想，正规的加拿大企业有几个人会到中国去找一个雇员呢？所以这个雇主移民中间的真实的雇主可能都不到1%，其他99%都是假的，就是买的。你只要花钱买，就能买到这么一个雇主担保这么一个资格啊。还有一类呢，就是技术移民。技术移民可能多少有些是真的，就是加拿大真的需要这样的一个岗位，这样一个职业，比如说护士特别需要啊，你比如说是什么广告行业特别需要，它就会开放有限的时间窗口，你只要有你就可以申请。大致这么几类啊。但是加拿大的移民啊，在2020年之前入境的移民呢，多数都先拿到了 PR， 也就是加拿大的枫叶卡。为什么呢？因为加拿大的包括你像雇主移民也好啊，或者是什么企业家移民也好啊，你交上去以后啊，它有一个审核期，这审核期多数人是不去加拿大的，他一直等到这个审核期过了，拿到这个加拿大这个枫叶卡的资格了，他在加拿大给他发一个入境纸、登陆纸，进到加拿大第一次登陆的时候就直接可以换 PR， 换成枫叶卡。这样的话呢，好处是你到加拿大的生活成本低，同时你一进入到加拿大，你就有身份了。但是这个情况到2020年的时候发生了一个天翻地覆的变化。当时因为有疫情嘛，加拿大宣布所有有入境登陆纸的人不能入境了。虽然你拿到了加拿大枫叶卡的资格，但是不许入境了。为什么会出台这样的规定呢？理由当时可能就是因为疫情啊什么之类的，但更深的原因在于当时加拿大疫情的时候，经济受到非常大的影响。加拿大政府要给本国的居民，也包括这些有永久身份的这些加拿大的居民呢，发福利，每个人人均2000加元呢，要发钱呢。那么这些拿着 PR 要入境的人，他们可能到加拿大不会给加拿大创造什么税收，但是加拿大政府却必须给他们发福利、发钱。那加拿大政府一想，那这个买卖不合算嘛，那不能让他们入境啊。所以从2020年开始啊，实际上加拿大的移民政策就发生了一个非常大的变化，就是多数都是先拿工签和学签进入到加拿大，直接拿 PR 进入到加拿大的几乎不可能了，因为在疫情期间啊。那么无论是工签也好，无论是学签也好，进入到加拿大呢，那都需要给加拿大交税或者是消费。你想想，工签很多人也是假的，你要维持这个签证，你要开工资，你的个人所得税还包括那个企业的社保部分都需要你来交吧。一般来说差不多40%，那这40%的费用啊，你得交给加拿大政府，相当于交税了嘛。那么许多中介公司就跟这些移民的人讲，他说啊，这个审核期可能也就是1年半，你虽然交了这个40%的税啊，但是你只要审核期拿到之后 PR， 你就宣布失业，失业之后呢，你可以按照你的工资标准领80%的钱，领半年，这钱就回本了，加拿大政府给你发回来了嘛，是吧？很多人都算的这笔账很精啊，但是你交上的审核期，过去认为1年半就下来了，现在可能就延长了，变成2年半，变成3年。因为2年半和3年，很多加拿大的移民机构也包括当地政府都知道这些人的工签就是假的，那我让你变成2年半，变成3年，你不得多给加拿大政府交税吗？但这对于移民的这批人，你的成本就跟你事先预期的完全不一样了，包括学费也是一样的啊。所以其实像乔家兰这一家，他们就是以这种身份进入到加拿大。正是在这种背景下，张敏呢一个人去温尼伯这个城市的大学读了一个学位。所以说我和我们全家都是重重的摔到了加拿大，很尴尬的一个境地。只是为了移民而已，我现在读一个简单的、轻松的、压力小点的，快速拿身份。毕竟还带着3个娃，但他还是那种非常犟的脾气，不接受我的意见，偏要选个压力很大的，要论文答辩才能毕业的科学硕士。
这样我们用了3年时间，别人都已经拿到身份，而我们这刚刚毕业，他10月份刚刚官方毕业。按照正常情况下，他们现在正在申请 PR， 因为他拿的是一个雇主担保的签证。就在这个过程中，张敏突然呢失去了生命，所以这个家庭啊一夜之间麻烦大了，他慌了。为什么？因为乔家兰拿的这个签证啊是叫配偶工签，这配偶工签它实际上是跟张敏的签证联系在一起的。现在张敏不在了，他这个配偶工签最多也就能延长到张敏现在工签的那样的一个期限，也就是在加拿大还能再待2年。他的孩子也是学签跟着他妈妈，最多就是待2年。而以现在这个乔家兰的现状，要想在加拿大重新拿一个雇主的身份的签证、担保的签证，或者说是一个技术移民的签证，那是完全没可能的。所以对这个家庭来说，也就意味着他们的移民之路已经中断了。因为过去是你们夫妻2个人打拼嘛，对吧？就只有你的孩子，然后可以留在加拿大。现在你太太走了之后，以你自己的能力，实际上你已经做不到了，然后再选择回国，是吧？对，你可以这么说，做不到了，做不到了，做不到了。没孩子，或者有2个大孩子，我可以做到。大孩子可以做到，有一个小的就做不到，有3个就做不到了，做不到了。因为你要照顾孩子啊。对呀，前提还是你有工签，我现在连工签都没有。但是回国呢，对这个家庭来说啊，可能也面临比较大的麻烦。为什么呢？因为他原先是一个大学老师，辞职了，辞职之后再想回到体制内不太可能了。但是他现在已经年届50，还有3个孩子，想到回国之后找到一个合适的工作，比登天还难。移民原本想要改善自己家庭的生活，但没想到，在一场突如其来的意外之下，这个家庭啊，沦落到比原先移民之前还要悲惨的境地。哎呦，我觉得怎么说呢，王局你正相反。他说：“周杰，对不起，你回国吧。”他他竟然说了这样的话，我说别介呀！我当时还不知道我的工签最后被拒啊，你知道吧？我当时还说别介呀，有机会我们来找找，毕竟对孩子好啊，我是这样说的。他当时说你回国，我觉得他是觉得他是聪明人，知道太难了。他先说个对不起，对不起，他对不起，我觉得意思很多。一是他觉得他不能跟我一起实现家庭的这个计划。虽然这是一个小概率事件啊，但我想说的是，移民过程中所存在的这种不确定性的风险啊，实际上给很多中产阶级应该说敲一个警钟。我一直认为啊，通过移民所改善自己的生活状况啊，其实适应2种人。第一种人就是什么都没有的。如果你在中国，你就是个无产阶级，就是个打工的，那么你通过走线走到美国去，因为你是靠出卖劳动力嘛。那么出卖劳动力的话，你在发达国家出卖劳动力一定好于在中国出卖劳动力。你在美国洗盘子就比在中国洗盘子挣得多，你在中国送外卖就不如在美国送外卖挣得多。所以为什么你看那走线路上有源源不断的中国人在不停地奔赴在通往美国的路上？第2类人就是适合什么都有的，就是已经赚够钱的人。这批人根本不会算计一个工签2年还是3年需要付出多少成本。总而言之，他就是要拿到一个发达国家的签证，因为他是在中国赚够钱了，他需要发达国家的是空气、水、环境、食物、教育、医疗等等社会福利。这些呢，他只要有了，他无所谓，其他的无所谓，他不工作也无所谓。所以对这批人来说，移民加拿大这些发达国家其实也是一个蛮好的选择。但是对那些上不上下不下的中国的所谓的中产阶级啊，要我看来，要移民的时候真的需要三思。当然，我说的这个移民呢，就是出于经济目的的移民。如果你要在国内受到了迫害，像我这样被封杀了，对吧？不得不流亡海外，那另当别论。
我不讨论这个情况啊。如果你只是为了改善自己家庭的生存现状，作为一个中产阶级，移民真的是要三思而行。你要知道，这些移民国家，包括加拿大，也包括新西兰，包括澳洲，他们吸引移民的最重要的目的是希望你移民到那个地方去，要么是给他创造税收，要么呢是创造消费。你如果不能给他创造税收，不能给他创造消费，他的移民政策就会朝令夕改。实际上，这些移民路上的最大的风险是这些国家移民政策的改变。你就比如说，这乔家兰他们所在的温尼伯这个地方，那么过去呢，他们其实这个省一级的提名还有，但是突然一夜之间就没了。那没了这个政策的转向，那你对于这些移民家庭来说，那你所有的前期努力可能都化为泡影了。这种移民政策的不确定跟什么来的？就是跟加拿大它整个的这个经济发展的形势来的。他们更看重的是移民给加拿大带来的这样的一个经济的拉动力。他们希望你们在加拿大享受的福利越少越好，花的钱越多越好。所以在这种相对来说移民环境不是特别友好的情况下，中产阶级的移民呢，就充满着各种各样的不确定性和风险。所以在我看来，移民本身不是天堂。如果你是一个中产阶级家庭的话，如果想要移民国外的话，真的需要三思而后行，把各种各样的不确定性啊都想清楚了，不要被那些移民机构轻易的忽悠了。好吧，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我可以澄清一下，我拿了多少捐款。第一次捐款实际上不是我发起的，是我太太学校曼大的老师和同学发起的。现在可以到网上查，是4万多。后来当地华人有个华人老年协会，看见我们家很悲惨，所以说特别同情，发起了一个当地的捐款。这个捐款呢，一共是1.6万，就这2笔。公号打赏，实际上我这个公号很久之前就开通了打赏。实际上大家并不了解的是，我和张敏之前也经营过一个公号，我是不是靠我妻子把公号办起来的？因为之前我们已经办了一个上万粉的公号。他说：“周杰，对不起，你回国吧。”他是聪明人，知道太难了。宝贝，我生的。